我想先带你想象一座城。在这座城里，夜市可以开到3更半夜，刚打烊不到1个时辰，5更天又重新点灯，重新开张，等于整座城一天24小时，几乎没有真正暗下来、静下来的时刻。在这座城里，最高级的酒楼有3层楼那么高，5座楼彼此相对，中间用一道道凌空的飞桥连着，珠帘、绣娥，满楼的灯烛，夜里远远望去，像一座悬在半空、永不熄灭的火树银花。在这座城里，光是卖吃的就有上千种花样，连卖艺、说书、看杂技的瓦舍里，不管刮风下雨、严寒酷暑，天天都是满座的人。你猜这是哪里？这不是现代的东京，不是纽约，也不是上海。这是1000年前北宋的首都汴京，今天的河南开封。在那个全世界大多数地方还是一片荒野与小城的年代，这里住着上百万人，是当时这颗星球上最繁华、最热闹、最不可思议的一座城市。今天20分钟，我带你回到1000年前，亲眼去看一看它。我们之所以能这么清楚地看见1000年前的汴京，全靠一本书，一个人。这本书叫《东京梦华录》。这里的东京不是日本的东京，而是北宋人对首都汴京的称呼。当时它在东边，所以叫东京。写这本书的人叫孟元老。孟元老的故事本身就带着一股说不出的伤感。他年轻时就住在汴京，整整生活了20多年，亲眼看着这座城最风光、最鼎盛的模样。他逛遍了城里的夜市、酒楼、瓦舍、节庆，把这座城的繁华当成天经地义、会永远存在的日常。可是，命运开了一个残酷的玩笑。西元1127年，北方的金人铁骑南下，攻破了汴京，这就是历史上有名的靖康之难。皇帝被掳走，整座城被劫掠焚烧，那个花团锦簇的太平世界几乎在一夕之间崩塌。孟元老和无数人一样，仓皇逃难，渡过长江，到南方重新落脚。等他在南方安顿下来，人也老了。某一天，他和老乡聚会，谈起当年汴京的种种，赫然发现年轻一辈根本不相信，甚至觉得他在夸大其词。那一刻他慌了，再不写下来，这座城真正的模样就要永远消失在世人的记忆里了。于是他凭着记忆，一笔一笔把当年汴京的街道、店铺、小吃、节庆、风俗全都写了下来，编成这本《东京梦华录》。所以你要明白，这不是一本冷冰冰的史书，而是一个老人在繁华散尽之后，含着泪追忆故乡的一场旧梦。正因为是亲身经历、亲眼所见，它成了北宋盛世留下来最珍贵的一张活照片。接下来，就让我带着这本书当我们的导游，一站一站逛回1000年前的汴京。好，现在请你跟我一起走进汴京的城门。第一个冲击你的是人。汴京有多少人？保守估计上百万。在那个年代，这是个天文数字。当时欧洲最大的城市也才几万人，而这里的人口是他们的几10倍。街上永远是摩肩接踵的人潮，车马一辆接一辆。孟元老在书的开头用一段话总结了他记忆里的那个汴京。他说：太平日久，人物繁复，垂髫之童，旦夕鼓舞，斑白之老，不是干戈。意思是天下太平太久了，人口稠密，物产丰饶，小到头发还扎着总角的孩童，从小耳濡目染的就是歌舞升平的热闹，老到头发斑白的老人，活了一辈子，竟然连兵器、战争场什么样都没有见过。你体会一下这句话的分量，一整座城的人，世世代代生在太平，长在太平，根本不知道乱世是什么滋味。再往城里走，孟元老说那是金翠耀目，罗绮飘香，满街是闪着金光翠色的首饰衣饰，晃得人睁不开眼，绫罗绸缎拂过，连空气里都飘得香。而这座城繁华到什么地步呢？他用了8个字：八荒争凑，万国咸通，天下四面八方的人、货、奇珍全都往这里汇聚，
远到异国他邦，都和这座城相通往来。更厉害的是吃。孟元老说，集四海之珍奇，皆归是意，会环居之意味，悉在泡厨，全天下的珍奇物产都会到这里的市场上交易，全世界的稀罕滋味都能在这里的厨房里尝到。换句话说，1000年前的汴京已经是一座不折不扣的国际美食之都。光是听这几句，你大概已经能想象这座城到底有多诱人。那我们就先从最接地气的地方逛起，汴京的夜市。我们的第一站是汴京最有名的一条美食街——周桥夜市。出了皇城正南的朱雀门，一路往南走到周桥，你会撞进一片灯火通明、香气四溢的夜市。在那个大多数城市天一黑就宵禁、家家闭户的年代，汴京却反其道而行，越是入夜，越是热闹。整条街上全是摊子，卖的东西多到让你眼花。孟元老像个老饕一样，把周桥夜市的小吃一样一样报给你听。当街有热腾腾的水饭、凹肉、干腐，有炙烤的各种肉串，有用獾、野狐做的野味，有鹅、鸭、鸡、兔、有肚、肺、鳝鱼做的包子。到了夏天，还有消暑的冰雪冷饮、凉粉、绿豆甘草冰雪凉水。到了冬天，又换成热乎乎的盘兔、野味、胭脂般的炙烤。这一条街从傍晚一直吃到深夜。孟元老用一句话收尾：直至龙津桥须脑子肉质，谓之杂嚼，直至3更，一路吃到龙津桥边卖脑子肉的摊位为止。这种边走边吃，什么都来一点的逛吃法，当时就有个专门的名字，叫杂嚼，而且一吃就吃到3更半夜。你闭上眼睛想象那个画面，油灯和烛火把整条街照得通亮，摊主的吆喝声、客人的谈笑声、锅里的滋滋声混成一片，空气里是炙肉的焦香、汤水的鲜甜、瓜果的清冽，一阵一阵往你鼻子里钻。卖冷饮的摊子上堆着一块块从深井里取上来的冰，浇上甘草和果汁，是盛夏里最奢侈的享受。穿着各色衣裳的人挤在摊子前，付几文钱就能换来一口热乎乎的满足。这就是1000年前汴京最寻常也最动人的一个夜晚。你发现了吗？1000年前的汴京人早就过上了我们今天最向往的生活。下了班，吃过晚饭，呼朋引伴上街逛夜市，这家尝一口，那摊来一串，一路吃到深更半夜才舍得回家。那种市井的热气腾腾的幸福感，原来早在1000年前就在这条周桥夜市的灯火里活生生的存在过。一座城市伟不伟大，往往不在那些宏伟的宫殿庙宇，而在这种让最普通的人都能吃得饱、玩得开心的暖洋洋的烟火气里。吃饱了夜市的小吃，我带你去看看汴京最气派的地方——城里的顶级酒楼。北宋的汴京，光是挂了招牌的大酒楼就有72家，叫做72正店。而这72家里的龙头，整座城最豪华的地标，就是那座传奇的樊楼，又叫白樊楼，后来改名丰乐楼。樊楼到底有多夸张？孟元老亲眼见过，他这样写：5楼相向，各有飞桥栏涧，明暗相通，珠帘绣额，灯烛晃耀，5座高楼彼此相对而立，楼与楼之间架着一道道凌空的飞桥和栏杆，把它们明里暗里全部连通。楼上挂满了珠帘，门额绣得华丽无比。到了夜里，满楼的灯烛一起点亮，晃得人眼花缭乱。你想象一下，在1000年前没有电灯的夜晚，整座城都半暗着，唯独这5座楼用成千上万支蜡烛，硬生生烧出一片不夜的辉煌，那就是当时汴京人心中繁华的最高象征。而樊楼的不夜，其实只是整座城的缩影。离它不远的马行街，是当时最热闹的商业街之一，店铺一家挨着一家。孟元老记下了这条街彻夜不眠的景象。夜市直至3更尽，才5更又复开张。如要闹去处，通晓不绝，夜市一路开到3更天才打烊。可才到5更，店家又重新开门做生意。要说最热闹的地方，根本是通宵达旦，灯火不绝。你算算这中间，城市真正安静下来的时间，只有短短1-2个时辰。1000年前，这座城就已经是一座名副其实的不夜城。
我们总以为越夜越美丽，24小时不打烊是现代大都市的专利，可早在北宋的汴京，人们就已经把日子过成了这个样子。这份繁华与富足，放到今天来看，依然让人惊叹。逛完了吃喝喝，接下来这一站是变惊人的娱乐天堂——瓦舍。你可以把瓦舍想成1000年前的大型娱乐城，里面用栏杆隔出一个个表演场子，叫做勾栏。汴京城里的大瓦舍，光是一座，里面就有大大小小50多个勾栏，最大的一个能塞下好几千名观众。这是什么概念？这等于1000年前的开封就已经有了能容纳上1000人的剧场综合体。那勾栏里都在演些什么？几乎你想得到的娱乐，这里全有。孟元老一口气记下了一长串，有唱曲的小唱、跳唱，有演短剧的杂剧，有专门讲历史故事的讲史，有说各种奇闻传说的小说，有皮影戏，有提线傀儡戏，还有摔跤一样的相扑，有耍杂技弄魔术的，甚至有专门表演吞铁剑、喷火的奇人异事。一个勾栏一个节目，从早到晚轮番上演。最让我震撼的是孟元老形容这些瓦舍勾栏人气的一句话：不以风雨寒暑，朱棚看人，日日如是。不管是刮风、下雨、严寒还是酷暑，这些表演棚子里看戏的人永远是满的，天天如此，从不间断。你细品这句话，1000年前，这座城里有一群人，每天的娱乐消遣就是进城看戏、听书、看杂技，风雨无阻，乐此不疲。你想象一下那个热闹劲儿，说书先生一拍醒目，台下立刻鸦雀无声，听到精彩处又齐声叫好，杂剧班子演到滑稽桥段，满棚的人笑得前仰后合，相扑场上2名大力士赤膊相搏，观众喊得震天响。卖茶水点心的小贩在人群里穿梭，孩子被举在大人肩头，看得目不转睛。这里头很多艺人凭着一身本事红遍全城，养家糊口，就像今天的明星一样，有自己的戏迷。一座勾栏就是一个小社会，三教九流，男女老少，全在这方寸之地里找到了属于自己的那份快活。我们今天追剧、听 podcast、看脱口秀、刷短影音，总觉得这是现代人才有的精神生活。可你看，早在北宋的汴京，老百姓就已经有了极其丰富的夜生活和娱乐文化。繁华从来不只是有钱有的吃，一座城真正的繁华，是连最普通的市井小民都能在劳累一天之后找到属于自己的快乐。一个社会愿不愿意，有没有余裕，让平凡人也活得有滋有味，笑得出声，这本身就是文明与富足最温柔的一种证明。如果说平日的汴京已经够热闹，那一年里最疯狂的时刻，非元宵节莫属。我带你去看1000年前全城出动的元宵灯会。从前一年的冬至刚过，官府就开始在皇宫正南的宣德楼前搭建一座巨大无比的灯山，用无数的彩灯、绢帛、彩胶扎成一座小山，正对着皇城。等到正月15元宵这天夜里，万灯齐亮，那场面，孟元老这么形容：灯山上灯火璀璨，金碧相射，锦绣交辉，金光与碧色彼此辉映，锦绣般的彩石交相生辉，把整片夜空都照亮了。灯山脚下是全城涌来的人海。孟元老记下了那种让人头皮发麻的盛况，奇术异能，歌舞百戏，铃铃相切，乐声嘈杂10余里，各种稀奇的法术，罕见的本事，连同歌舞、杂技、百戏，一个挨着一个，密密麻麻地摆开，人和人紧紧挨着，像鱼梨一样层层相叠，而那喧天的锣鼓乐声，竟然连绵10几里都还听得见。10几里啊，那是整座城的狂欢。更难得的是，元宵这几天，平日深锁宫门的皇帝也会登上宣德楼，与民同乐。寻常人家的女子也得以走出家门，彻夜在街上赏灯游玩。这在礼教森严的古代，是一年里少有的自由时刻。街边卖灯、卖吃食、卖小玩意儿的摊子绵延不绝，孩子手里提着兔儿灯、走马灯，大人们猜灯谜、看百戏，整座城像被点亮的星河。多少才子佳人的故事，就是在这样的灯火阑珊里悄悄开始的。你想象那个画面，1000年前的某个正月15，没有电，
没有霓虹灯，可以整座100万人口的大城，靠着千千万万盏灯笼烛火，把黑夜烧成了白昼。几十万人挤在登山下看戏、赏灯、听曲，孩子骑在大人肩上，姑娘们盛装出游。那种举城同欢、不分贵贱的热闹与幸福，隔着1000年的时光依然滚烫。可是，越是繁华的场景，接下来的转折就越让人心痛。我们一路逛过的这一切，周桥夜市的杂嚼，繁楼的灯火，瓦舍里日日不散的人潮，元宵灯山下十里的笙歌，孟元老当年身在其中，以为他会这样热闹、富足的永远存在下去。在那座城里长大的人，正如他自己写的，是垂髫之童，但习古舞，斑白之老，不是干戈。几代人都不知道，天底下还有战乱这2个字。然而西元1127年，惊人的铁骑踏破了汴京。短短时间里，这座世界第一的繁华大城被劫掠、被焚烧，皇帝与皇族被掳往北方。那些灯火，那些笙歌，那些摩肩接踵的人潮，几乎在一瞬间化为乌有。孟元老和千万难民一样，仓皇南渡，把整座城和半生的记忆都留在了长江的另一头。多年以后，他在南方提笔写下这本书，回望当年，怅然若失。他说，古人有过一个典故，叫华胥之梦，梦见自己去了一个无忧无虑、其乐无穷的理想国，醒来却发现只是一场梦。孟元老说，自己追念汴京当年的种种，回过头来，那种空落落的感觉，岂非华胥之梦觉哉？这不正像是从那场华胥的美梦里猛然惊醒吗？这本书的名字《梦华录》，那个梦字，原来藏着这么沉重的意思。他写的不是一座城，而是一场再也回不去的梦。读到这里，你会忽然明白，这本书为什么这么动人。它表面写的是吃喝玩乐，市井繁华，骨子里却是一个经历过盛世与亡国的人最深的痛与最深的眷恋。那些琐碎的小吃、店名、灯会，在别人眼里是流水账，在他笔下，每一个字都是用思念写成的。把这本书合上，我想跟你聊聊，这座1000年前的城，到底想告诉我们什么？第一件事是繁华无常。汴京曾经是这颗星球上最繁华的地方，上百万人口，不夜的酒楼，日日爆满的瓦舍，十里笙歌的灯会，繁华到当时的人根本无法想象它会有结束的一天。可就是这样一座城，在一场战乱面前，几乎一夕崩塌，只剩下一个老人笔下的追忆。汴京的故事并不是孤立。翻开历史，多少盛极一时的繁华都城，从更早的长安、洛阳，到后来的一座座名城，都曾以为自己会永远繁荣下去，最后却一个个淹没在时间和战火里。盛世就像花旗，开得越是灿烂夺目，越提醒我们它的短暂。没有一座城、一个朝代、一段好时光是真正能够永恒的。历史一次又一次地提醒我们，再盛大的繁华都不是理所当然永远存在的。我们今天习以为常的太平、便利、富足，能在深夜安心地逛街吃饭，能在周末看一场演出，能不知战争为何物地过完一生，这些从来都不是天上掉下来的，而是无数的条件凑在一起才换来的难得安稳。它们珍贵，恰恰是因为它们并不是永恒的。读懂了汴京的兴衰，你或许会对眼下拥有的一切多一分珍惜，少一分理所当然。第二件事是关于我们该怎么面对当下。孟元老的遗憾是他在繁华正盛的时候，把那一切都当成了理所当然，没有好好珍惜，好好记住，直到失去之后才追悔莫及，只能凭着记忆去拼凑。这像不像我们很多人的人生？身在福中不知福，总觉得好日子还长着呢，等到某样东西真的离开了，才惊觉它有多珍贵。我们也常常这样对待身边的人，父母的唠叨，伴侣的陪伴，老友的一通电话，在拥有的时候总觉得平淡无奇，来日方长，直到有一天他们不在了，才发现那些最寻常的时刻，原来就是这辈子最奢侈的幸福。孟元老追忆的何尝只是一座城，他追忆的
是那段再也回不去的和故人共度的好时光。可是换个角度看，正因为繁华无常，盛世难得，我们才更该认真地活在当下。如果汴京的故事让你学到一件事，我希望是这个：好好去感受你此刻拥有的一切，一顿热饭，一场相聚，一个太平安稳的夜晚。别总把幸福寄托在等以后，因为你永远不知道眼前这份平凡的好还能持续多久。孟元老用一整本书替我们记住了一座再也回不去的城，而他真正想提醒我们的，或许是别等到繁华散尽，才懂得回头。你此刻拥有的寻常日子，正是某一天的某个人做梦都想回去的华胥之梦。好，20分钟到了。今天我们跟着孟元老的东京梦华录，回到1000年前的汴京，逛了一圈。我们在周桥夜市杂嚼到3更，在樊楼和马行街看了一座不夜城的灯火，在瓦舍沟栏里见识了风雨无阻、日日爆满的娱乐天堂，又在元宵灯山下挤进十里笙歌的人海。最后，我们在靖康之南的烽火里，看着这场繁华的大梦如何戛然而止。一座1000年前就已经如此繁华的城市，一个在亡国之后含泪追忆故乡的老人，一本用思念写成的书。我希望今天这趟旅程，不只是让你尝了见识，更能让你在喝上影片之后，对眼前这个平凡又珍贵的世界多看一眼，多疼惜一分。如果这趟1000年前的汴京之旅让你有收获，记得订阅这个频道。我每周都会用20分钟带你读完一本值得读一辈子的好书。下一集，我们要从这座繁华的城走进一位北宋全才的脑袋里，读沈括的《梦溪笔谈》，看看1000年前的中国人把科学、技术、天文、地理玩到了什么地步。最后，在留言区告诉我，如果能搭一台时光机，回到1000年前的汴京待上一天，你最想去做的第一件事是什么？是去周桥夜市大吃一顿，是上樊楼喝一杯，还是挤进元宵的灯山人海？我们下集见。